我去玩一会儿手机。啊哈，再待过去三个小时半，听听你说的还是不是人话？你这个年纪一天睡八小时，你还嫌短？你这个成绩一天25小时，还得上辅导班？你打开微博就精神，翻开书本就犯困。少壮不努力，你还指望几对当兄弟？嘿，你天天就知道捧手机，将停将停叫个不停。你看看看看你的钉钉，我华大上的工大，你网课才上一半，人家学霸装学渣，你把假话当真啊？日夜游戏打得欢，熬夜八卦你在忙，不投资理财老不查，开心了就分家，不急赞转发抽个奖，早安晚安么么哒，亲亲宝贝叫得欢，放眼望去你最管。小朋友你听话，机会错过就没了，恋爱迟早都能谈，30来岁不算晚，连鞋下海都5万，别把白天当黑夜，梦里你倒是赢家，你真是真是太不像话。我从未爱过爱过爱过任何人，例如我不会不会不会爱你。豆沙包奶黄包早饭必须得吃饱，烤香肠烤面包吃饱才能心情好，背笔记翻书包，各科试卷写一早，点名好提问妙，赠送作业大礼包，公告好名校妙，不努力你考不到。高考推迟1个月，不是给你打游戏用的，希望再次相遇之前，你能写完你的试卷。